这个是鸟杯太多了。海螺切片，这个海螺片是熟的，不是生的。哎呀，放弃，臭的我都冒杏儿。老这儿的小鲍螺，不是小鲍鱼。这个是三文鱼花，哇，上面还有鱼籽。什么玩意儿？再倒倒。这个是枪的夹板虾。这它一抿肉就出来了，哇，好香！哎呦妈，好呛！泥螺。
嗯。这个是炭烤的海螺。海螺头啊！这海螺怎么给我进嘴了？你什么玩意儿？那外卖点的，我这海螺是点外卖点的，这什么玩意儿？黄呢？黄也没有啊。一会儿调查一下海螺是怎么回事。喉咙，你就这点肉。我不用那个。它那个筋膜特别的不好咬。但是那个，就我刚才吃的那个叫做细部盐龙虾，那个龙虾其实生吃不好吃，它肉不甜，有点腥。咱们那个做熟了应该能行。脑子虽然小点，但是挺好看。这边有沙子。
我这个老板鱼好像买大了，买的时候没觉得，做出来真大。哎呀妈，有点烫啊！大的老板鱼说是尾巴这块这个刺儿好像有点那啥，所以我就不吃了啊。我咋觉得我这个视频吃不完呢？哇！
啊，肉老厚了，没熟光。熟了，哎呀，烫死我了！这个骨头都是可以吃的，但是我就不吃了，时间不够了。我争取把肉吃了，我吃出汗了。这鱼应该是没熟，但是翅膀这一圈熟了，就中间这块没熟。差评。哎妈，再见。拼个盘：阿根廷红虾、海鳌虾、红魔虾、九节虾、小龙虾。老说我不介绍菜系，不行。阿根廷红虾就吃起来不行。怎么回事？
这个口感一般。妈，绿色的。哎呀，再见。这个捞汁的小海鲜，三文鱼一会儿再吃。先吃三文鱼，这些就怕吃不进去了。富贵虾。玫瑰龙，吃快了，有点噎着。我腌的，然后腌了大概3个小时，这个脑子不行。这恋爱脑3家了。这个是牡丹虾，除了咸点，没别毛病。淌鼻涕了，先吃这个。这个卖家告诉我，这个叫做红龙，那就红色的龙呗。碗有点大。腌咸了，
吃起来还行，不腥。刚才我拿出来那个不是下线，就是它里面的筋。这三文鱼是不是有点大？我怕我有点吃不了这三文鱼。可以。拿东西往下压一压，要不然下不去。不过还是好吃的。可是好像太肥了，里面。完美，真的，拼个小盘，吃呗。你说它这里头这玩意儿是不是要出珍珠？买2个吃呗，回家养着。哎呦妈！这是，下一杯。
这是玫瑰龙。哎呀妈！这个是它上面的筋膜，这个筋膜得处理掉，要不然嚼不动。这个拼盘今天验了一个大龙，眼睛里面好像有星星。哎呀！验一下，果然能好吃一些，比蘸拉根好吃。但是太大块了。这块买，看我这边塞全是啥？我这红馍腌入味了，都变颜色了。
都碎了。我怕他们说是虫子。再见。